狂风像发疯的巨兽咆哮着扑向香港。10号风球天鸽正式悬挂，维多利亚港早已空无一船，整个城市在暴雨中颤抖。天文台录得每小时200公里的风速记录，玻璃幕墙在高空摇摇欲坠。但比维港更危险的是西贡东郊，在这个肆虐的风雨中，一群有组织的流浪狗突然包围了他的铁皮屋。欢迎来到人生故事集，喜欢就点个赞，不喜欢也不要点彩哦。创作不易，拜托了。订阅不迷路，也请多多转载，让好故事被更多人看见。镜头穿过层层雨幕，落在一处荒废多年的船厂。上世纪80年代，这里是全港最大的私人船坞，如今只剩下生锈的龙门吊和半沉没的货柜。船厂最边缘，一间用集装箱和铁皮拼凑的屋子在风中呻吟，雨水像瀑布一样冲刷着唯一一扇窗户。屋内50岁的陈国雄，曾经的特警队警犬引导员，如今被警队辞退7年的守夜人，正点燃他最后一根香烟。打火机在潮湿的空气里打了3次才冒出火苗，烟卷受潮了一半，吸起来有一股霉味儿。他不在乎，水位正在上涨。废弃船厂的地势本来就低，现在浑浊的海水已经淹过了第1级台阶，正朝着铁皮屋的门缝渗透。陈国雄看着积水一寸寸爬升，右手不自觉地握紧了靠在墙边的开山刀，刀身锈迹斑斑，但刃口不久前刚磨过。在这个荒郊野岭，防身的工具不能马虎。窗外又是一道闪电，把屋内照得惨白。墙上贴着一张泛黄的照片，年轻的陈国雄穿着 SDU 制服，身边蹲着一只精神抖擞的马里努阿犬。照片一角用圆珠笔写着二菲菲7年秋赤肥脚特训与奶茶。陈国雄的目光在照片上停留了3秒，然后猛地转开。他狠狠地吸了一口烟，烟雾在肺里打转，却驱不散胸腔里那股积压多年的寒气。7年前的那个雨夜也是台风天，只是那晚没有这么猛的风，也没有这么绝望的水位。10号风球，天文台说这是50年一遇的超强台风，但对某些人来说，风雨从来不是最可怕的。最可怕的是风雨中你必须独自面对的东西，无论是外面的还是心里的。铁皮屋外传来第一声撞击，陈国雄立刻掐灭烟头，握刀起身。这不是风声，风是持续的呼啸，而这声音是断续的、沉重的撞击，像有什么东西在用身体撞门。又一声，接着是第2处、第3处撞击声，来自屋子不同的方向。铁皮墙壁发出被指甲刮擦的尖锐声响，混在暴雨声中格外瘆人。陈国雄屏住呼吸，将耳朵贴在冰冷的铁皮上。他听到了呼吸声，不是人类的呼吸，是那种粗重急促带着湿漉漉鼻腔音的动物喘息。不止一个，而是一群。喘息声此起彼伏，围着屋子形成一个包围圈。闪电再次划过，陈国雄透过窗户的缝隙往外看，心脏骤然收紧。雨幕中，几十双绿色的眼睛在黑暗中亮起，那些眼睛分布得很有章法，前排低伏，中排半蹲，后排站立。这不是随机的野兽聚集，而是有组织的包围。香港的野外有很多流浪狗群，早年新界开发时，不少村民养来看家护院的狗被遗弃，在山区和海边形成群落。这些狗没有人类的约束，恢复了部分狼的习性，它们合作狩猎野猪、猴子，甚至敢攻击落单的行人。去年西贡就发生过流浪狗群咬死登山客的事件，现在这群狗显然已经饿极了，台风让它们无法正常觅食，而这座亮着微弱灯光的铁皮屋成了它们在暴雨中唯一的食物来源信号。砰！铁皮门被重重撞了一下，门刃发出不堪重负的呻吟。陈国雄看到门缝下伸进来几只沾满泥水的爪子，疯狂地扒拉着。他后退一步，摆出防御姿势，开山刀在昏暗的灯光下反射出冷光，但理智告诉他，一把刀对抗几十只野狗，胜算几乎为0。这些狗一旦发起攻击，会从4面8方同时扑来。第一波，他会砍倒2、3只，然后就会被其他狗咬住4肢拖倒，接着就是喉咙。陈国雄的额头渗出冷汗，他想起了警队培训时学过的知识：野狗群最怕火，
可是屋里没有可以长时间燃烧的东西。他也想到了枪，如果还是警察，他腰间会有一支点38，但现在他什么都没有，只有一把刀和一屋子发霉的家具。铁皮墙壁被利爪撕开了一道口子，雨水立刻灌了进来，同时灌进来的还有野狗浓烈的体味和低沉的咆哮。陈国雄看到了最近的那只狗，一只混种狼犬，肩高超过60公分，身上的毛被雨打湿后贴在嶙峋的肋骨上。它的眼睛不是单纯的绿色，而是黄绿相间，那是极度饥饿的标志。狗也看到了它，四目相对的瞬间，陈国雄读懂了那眼神，那不是野兽看猎物的眼神，而是更复杂的东西，警惕、敌意，但似乎还有一丝犹豫。还没等他细想，领头的狗发出一声短促的嚎叫，这是攻击信号。在香港的野外，成群的野狗比老虎更可怕，它们饿极了，而我现在就是一块肥肉。但奇怪的是，它们的包围方式太有章法了。前排低伏，准备扑咬，中排伺机而动，后排警戒四周。这不像野狗，更像陈国雄。没有说完后半句，因为他不敢想那个可能性。门体断裂了，铁皮门被猛力撞开，暴雨和寒风一起灌入屋内。领头的那只大黑狗第一个冲进来，它比陈国雄之前看到的任何一只都要大，肩高接近70公分，是马里努阿犬和本地土狗的混种。最醒目的是它的左眼，那里有一道深深的伤疤，眼珠已经浑浊发白。独眼黑狗没有停顿，直接朝着陈国雄扑来。陈国雄本能的举刀欲砍，多年的训练让他的动作快如闪电，刀锋朝着黑狗的颈部挥去，那是犬类最脆弱的部位之一。但在刀锋即将触及黑狗皮毛的瞬间，陈国雄看到了狗脖子上的东西，一道深可见骨的勒痕环绕着整个颈部，伤痕已经很陈旧，但因为皮毛被雨水打湿，那圈粉红色的肉疤显得格外刺目。陈国雄的手僵住了，电光石火间，黑狗已经扑到面前，但他没有张嘴咬向陈国雄的喉咙，而是在半空中猛地收住了攻势，整个身体像一袋沙包一样重重撞在陈国雄胸口。陈国雄被撞得倒退3步，跌坐在那张简陋的床铺上。幸好床铺是屋内唯一干燥的地方，他用塑料布盖着。黑狗落地后没有继续攻击，而是站在原地喘着粗气看着他。屋外的狗群没有跟进，它们仍然守在门口和破洞处，绿色的眼睛在黑暗中闪烁，像是在等待命令。陈国雄的刀还举在半空，但他的手臂在颤抖，不是因为恐惧，而是因为眼前这只黑狗的动作，那扑击的姿势，空中收力的方式，落地后的警戒姿态，太熟悉了。那是标准的警犬扑咬控制动作，训练有素的警犬才能在全力扑击时做到收放自如。你，陈国雄的声音嘶哑。黑狗向前走了一步，鼻子抽动着，嗅着陈国雄身上的气味，然后他做出了一个让陈国雄彻底愣住的举动。他低下头，用头顶疯狂地蹭陈国雄那一身发霉的、洗得发白的旧制服，不是攻击性的撞击，而是像宠物狗见到主人时的亲昵动作，只是更加激烈，更加急切。陈国雄手中的刀哐当一声掉在地上，他颤抖着伸出手，摸向黑狗的头顶，狗立刻停止了蹭动，安静地站着，任由他的手抚摸，皮毛粗糙，沾满了雨水和泥土。但当陈国雄的手摸到狗耳后时，他的手指停住了，那里有一个纹身，准确说是一个几乎被磨损殆尽的纹身编号。纹身用的是特殊的警用墨水，正常情况下可以保持10年不褪色，但这个纹身显然经历了太多，可能是化学腐蚀，可能是反复受伤，现在只剩下几个模糊的数字和字母。陈国雄凑近去看，用拇指擦拭着那块皮肤，雨水的冲刷让纹身稍微清晰了一点。他看到了第一个字母 S， 然后是一个 DU， 连字符 K9， 再一个连字符，然后是3个数字668 SDU 减 K9 668。陈国雄念出这个编号的瞬间，整个人像被雷击中一样僵住了。阳光明媚的赤飞角机场特警训练场
二飞飞7年秋天，年轻的陈国雄，那时同事们都叫他熊仔或陈 Sir， 正站在障碍训练场边。他穿着深蓝色的 SDU 训练服，汗水顺着脖颈流下。奶茶上一声令下，一只2岁大的马里努阿犬如离弦之箭冲出，它轻松越过1.5米的高墙，钻过狭窄的管道，在独木桥上健步如飞，最后扑向一个穿着防护服的歹徒，准确咬住对方持刀的手腕。Good boy！ 陈国雄笑着跑过去，掏出奖励，不是训练用的狗饼干，而是半个菠萝包。这是他和奶茶之间的秘密，每次完美完成任务，奶茶就能吃到他最爱的港式菠萝包。奶茶松开歹徒，摇着尾巴跑向主人。他没有立刻去吃菠萝包，而是先坐下来，抬头看着陈国雄，等待下一个指令。乖啦，吃吧。陈国雄蹲下来，揉着奶茶的脑袋，奶茶这才小心翼翼地咬住菠萝包，但没有狼吞虎咽，而是走到一旁慢慢享用。这是陈国雄训练出来的好习惯。警犬在任何时候都不能失态。训练场另一边，教官黄 Sir 走过来，阿雄，奶茶这批里最好的，明年就可以正式上岗了。这多谢黄 Sir。陈国雄的笑容里满是骄傲。黄 Sir 看着正在吃菠萝包的奶茶，突然压低声音，不过你要小心点，我听到风声，内部有人在打这批警犬的主意，特别是奶茶这种品相好的，黑市上能卖到20万。陈国雄脸色一沉，谁敢？不好说。总之你多留意。铁皮屋内，陈国雄的眼泪混着雨水流下来，他双手捧住黑狗的脸，强迫他看着自己。那只完好的右眼是深褐色的，瞳孔在昏暗的灯光下放大，眼神里有野性，有警惕，但深处还藏着某种陈国雄以为早已消失的东西，那是经过严格训练的警犬特有的专注和忠诚。奶茶，陈国雄的声音哽咽了，是你吗？你个衰仔！黑狗，奶茶，听到这个称呼，耳朵立刻竖了起来。他发出了一声短促的呜咽，不是狗吠，而是警犬训练中表示确认的低鸣。原来你没死。陈国雄把脸埋在奶茶湿漉漉的皮毛里。原来你没被那些扑街卖去狗肉档。7年前的记忆如潮水般涌来，那是二飞16年夏天，也是一个台风夜。陈国雄和奶茶被临时抽调去协助海关缉私，在大屿山附近拦截一批走私冻肉的海上快艇大飞，行动很成功，抓了5艘船，12个走私犯。但在押解犯人回警署的路上，他们的车被一辆失控的货柜车撞翻，陈国雄重伤昏迷，醒来时已经在医院。他问的第一句话是：奶茶呢？同事们的眼神躲闪。阿雄节哀顺变，车祸后车厢破裂，奶茶失踪了，可能掉海里了，也可能被冲走了。陈国雄不信，他伤愈后花了1年时间，沿着大屿山和西贡的海岸线寻找，贴寻狗启事，问每一个渔民和村民。最后警队以长期无故旷工为由将他辞退。他心灰意冷，用积蓄在西贡这个废弃船厂找了个守夜的活，一住就是6年。他以为奶茶早就死了，却没想到他一直就在离自己不到10公里的野外活着。这道勒痕，陈国雄的手指轻抚奶茶脖子上的伤痕，是偷狗贼的铁丝套。你个傻狗，怎么不回来找我？奶茶又蹭了蹭他的手，然后转头看向屋外的狗群，发出一声低沉的吼音。狗群立刻有了反应，前排的狗退后，中排的上前填补位置，后排的左右分散。这是一个标准的交替警戒队形。陈国雄的心脏狂跳起来，这不是野狗群，这是一支由前警犬带领的，在野外生存多年后形成了自己战术体系的队伍。温情时刻被远处海面上传来的引擎声打断，那不是普通船只的声音，是经过非法改装的大马力快艇，俗称大飞。这种船通常有6到8个舷外发动机，时速可达80公里，是走私集团最常用的交通工具。陈国雄立刻警觉起来，他示意奶茶安静，自己趴到窗户边往外看。暴雨中，3艘大飞正朝着船厂码头驶来。船上没有开灯，但闪电划过时，陈国雄看到了船上堆积如山的货箱，
以及站在船头的人影。那些人影手里都提着长条状的东西，不是鱼竿，而是刀。大飞党。陈国雄低声说。奶茶也凑到窗边，喉咙里发出威胁性的低吼。屋外的狗群立刻进入战斗状态，所有的绿眼睛都转向了码头方向。大飞靠岸了，船上跳下来10几个人，提着西瓜刀和铁棍，骂骂咧咧地跑向船厂唯一还完整的仓库避雨。这些人显然不是普通的走私犯，他们的动作有章法，上岸后立刻有人放哨，有人检查仓库，有人处理船上的货物。陈国雄认出了其中一个人，虽然已经过了7年，虽然那人脸上多了一道刀疤，虽然他现在穿着一身廉价雨衣，而不是当年的名牌西装，但陈国雄绝不会认错。刀疤强。陈国雄咬着牙说出这个名字。7年前那场导致奶茶失踪的车祸，事后调查结果是货柜车司机疲劳驾驶，但陈国雄一直怀疑那不是意外，因为被他们抓的那批走私犯里有刀疤强的亲弟弟。刀疤强是当时新界北最大的走私集团头目，以心狠手辣著称。车祸后1个月，刀疤强的弟弟在监狱里突发心脏病死亡。又过了1个月，指证刀疤强的关键证人失踪，案子不了了之。陈国雄因为坚持调查，被警队内部认为偏执，妨碍办案，最终被边缘化，直至辞退。而现在刀疤强就在100米外的仓库里。冤家路窄，陈国雄喃喃道。他回头看了看奶茶，又看了看屋外的狗群，理智告诉他应该躲起来，等这群人离开。但另一个声音在心底说，这是天赐的机会。就在陈国雄犹豫时，仓库那边传来了争吵声。强哥，那边有灯光。一个马仔指着铁皮屋喊。刀疤强眯起眼睛看过来，闪电再次照亮夜空，也让铁皮屋的窗户在黑暗中格外显眼。去看看。刀疤强挥了挥手，2个马仔提着刀朝铁皮屋走来。陈国雄知道躲不过去了，他快速扫视屋内，一把开山刀，一根铁棍，没有其他武器。但下一秒，他的目光落在奶茶身上，一个疯狂的计划在脑中形成。他蹲下来，看着奶茶的眼睛，用手势配合低声命令，那是警犬训练中的战术手语，7年没用过，但肌肉记忆还在。隐蔽，等待信号，攻击持械者。奶茶的耳朵动了动，右眼紧紧盯着陈国雄的手，然后他转身，从铁皮墙的破洞钻了出去，消失在雨夜中。屋外的狗群也悄无声息地散开，仿佛从未存在过。陈国雄深吸一口气，捡起地上的开山刀，藏到门后。脚步声静了。有人吗？开门！马仔在外面喊，同时用刀柄敲打铁皮门。陈国雄没有回应，门被一脚踹开，2个马仔一前一后冲进来，手里的西瓜刀在昏暗的灯光下泛着寒光。没人，前面的马仔说，但灯还亮着。后面的马仔话音未落，陈国雄从门后闪出，一刀被砍在前面马仔的后颈上。那人闷哼一声倒地，后面的马仔反应极快，立刻挥刀砍来。陈国雄侧身躲过，一脚踢中对方腹部，同时用刀柄猛击其太阳穴。第2个马仔也倒下了，干净利落。虽然7年没实战，但 SDU 的训练早已刻进骨子里。陈国雄迅速搜了2个马仔的身，找到2部手机和一把弹簧刀。他把手机扔进水桶里，拿着弹簧刀正要离开，仓库那边传来了刀疤强的声音：阿成，阿辉，搞什么这么久？陈国雄知道拖不住了，他冲出铁皮屋，朝着船厂深处跑去。那里有废弃的货柜堆场，地形复杂，适合周旋。有人追！刀疤强看到了陈国雄的背影，10几个走私犯提着刀追了上来。陈国雄在货柜之间穿梭，利用熟悉的地形拉开距离，但对方人多，很快就形成包围之势，把他逼到了一个死角。3面是生锈的货柜，一面是上涨的海水。刀疤强慢悠悠地走过来，手下用手电筒照在陈国雄脸上。我当是谁呢？刀疤强笑了，露出一口被烟熏黄的牙。陈 Sir， 好久不见了，怎么混成这副德行？陈国雄握紧手里的刀，没有说话。7年前你抓了我弟弟，害他死在牢里。刀疤强的笑容消失了，
我找了你很久，以为你离开香港了，没想到啊，老天爷有眼，把你送到我嘴边。你弟弟是罪有应得。陈国雄冷冷地说，罪有应得。刀疤强哈哈大笑，陈 Sir， 你还是这么天真，这个世界没有对错，只有强弱。当年你强，你抓他，现在我强。他举起手，所有马仔都举起了刀。我就要你的命。刀疤强顿了顿，环顾四周，正好台风夜，荒郊野岭，杀了你往海里一扔，连尸体都找不到，完美。陈国雄知道自己逃不掉了，但他没有恐惧，反而有一种解脱感。7年来的自责、愧疚、愤怒，终于可以在今晚做个了断。他摆出战斗姿势，准备拼命。但就在刀疤强要下令动手的瞬间，货柜顶上传来了一声狗吠，不是普通的狗吠，而是穿透雨幕的、中气十足的警犬吠叫。刀疤强和手下都下意识抬头，只见货柜顶上，奶茶站在那里，独眼在黑暗中闪着光。他身后几十双绿色的眼睛在货柜堆的各个角落亮起，形成了一个完美的反包围圈。野狗，一个马仔不屑地说，砍死就是。但刀疤强的脸色变了，他认出了奶茶。7年前，就是这只狗在海上行动中第一个跳上他的船，咬伤了他3个手下。是那只警犬，他没死。话音未落，奶茶发出一声短促的嚎叫，狗群动了。这不是野兽的盲目攻击，这是一场精心策划的战术突袭。奶茶的嚎叫声刚落，3只体型较小的土狗就从货柜缝隙里钻出，悄无声息地扑向最近的2个马仔。它们没有攻击上半身，而是直接咬向脚踝。啊！马仔惨叫倒地，手里的刀掉在积水里。几乎同时，另外几只狗从高处跳下，扑向其他马仔的背部，利用体重把它们撞倒。一旦倒下，立刻有3、4只狗围上去，专门咬持械的手腕和手臂。惨叫声此起彼伏。刀疤强反应最快，他后退几步，背靠货柜，挥刀逼退了扑来的2只狗。但他的手下就没这么幸运了。在狭窄的货柜通道里，人类的长兵器施展不开，而狗群却如鱼得水。更可怕的是他们的配合，一只狗正面佯攻，吸引注意力，另一只从侧面偷袭下盘，第3只从背后跳上肩膀，咬向脖颈。如果目标挥刀砍来，狗会立刻后退，让其他同伴从另一个方向攻击。这不是野狗的打法，这是经过训练的协同作战。只不过训练他们的不是人类教官，而是7年在野外生死搏杀中积累的经验，以及奶茶这只前警犬传授的战术意识。陈国雄没有闲着，他趁乱冲到一个倒地的马仔身边，捡起对方的西瓜刀，双刀在手，杀入战团。7年了，他终于再次和奶茶并肩作战，不需要言语，甚至不需要眼神交流。当陈国雄冲向刀疤强时，奶茶立刻明白了他的意图。他嚎叫一声，5只最强壮的狗脱离混战，跟着陈国雄一起冲锋。刀疤强看到陈国雄冲来，冷笑一声，找死！他挥刀迎战。刀疤强能当上走私集团头目，靠的不仅是心狠手辣，还有一身实打实的功夫。他年轻时在新界学过洪拳，后来在监狱里又跟越南帮的人学过刀法，2人双刀对撞，溅起一串火星。陈国雄感到虎口发麻，7年守夜的生活让他的体力大不如前，但他咬紧牙关，用 SDU 的近身格斗术配合刀法，勉强和刀疤强战成平手。奶茶在一旁伺机而动，每当刀疤强露出破绽，他就闪电般扑上，逼得刀疤强不得不分心防御。其他狗则围在外围，防止其他马仔过来支援。但刀疤强的手下毕竟都是亡命之徒，最初的慌乱过后，他们开始组织反击，背靠背，围成圈。一个脸上有纹身的马仔喊道，剩下还能打的7、8个人立刻背靠背，围成圆圈，刀尖向外。这个简单的阵型立刻见效，狗群无法从背后偷袭，正面强攻又会被刀砍中，战斗陷入僵持。狗群开始出现伤亡，一只黄狗被砍中背部，哀嚎着退下，另一只黑狗的前腿被砍伤，一瘸一拐地躲在货柜后。陈国雄知道不能拖下去，狗群虽然勇猛，但血肉之躯终究敌不过钢铁，而且走私犯可能会掏枪。虽然香港对枪支管控严格，
但这些亡命之徒很可能有非法枪支，他必须速战速决。陈国雄对奶茶做了个手势，佯攻左翼，实攻右翼。奶茶立刻会意，他嚎叫一声，带着3只狗扑向走私犯阵型的左侧。走私犯们本能地把注意力转向左边，阵型出现一丝松动。就是现在，陈国雄突然暴起，不是冲向刀疤强，而是冲向阵型右侧的一个年轻马仔。那马仔正扭头看左边，猝不及防被陈国雄一刀砍在手腕上，刀脱手飞出，阵型破了。狗群一拥而入，瞬间冲散了走私犯的防御圈，混战再次开始。但这次走私犯们已经失去阵型优势，被狗群分割包围，逐个击破。刀疤强眼见大势已去，转身就跑，想跑，陈国雄紧追不舍，两人一前一后在货柜堆里穿梭。刀疤强对这里的地形不熟，几次撞到障碍物，速度慢了下来。陈国雄则相反，他在这里住了6年，闭着眼睛都能走。终于在船厂最深处的一个废弃船坞旁，陈国雄追上了刀疤强。这里是一个死胡同，前面是半沉没的货船残骸，左边是5米高的混凝土墙，右边是大海，上涨的海水已经淹没了地面。两人站在极西深的水里，刀疤强转过身，喘着粗气，眼里满是疯狂。陈 Sir， 非要赶尽杀绝。7年前你制造车祸，想杀我的时候，怎么不说这话？陈国雄冷冷地说，那是个意外。刀疤强吼道，我只是想吓吓你，没想到货柜车司机真的。他突然停住，意识到说漏嘴了。陈国雄的眼睛红了，果然是你，是我又怎样？刀疤强狞笑起来，你那个搭档黄 Sir 收了我50万，帮我安排了那场意外，可惜呀，你没死，只是废了条腿。陈国雄如遭雷击，黄 Sir， 他的教官，那个手把手教他警犬训练，在他被辞退后还偷偷给他介绍工作的黄 Sir。你撒谎！陈国雄的声音在颤抖。我为什么要撒谎？刀疤强从怀里掏出一样东西，扔在积水里。这是当年转账的记录复印件，我一直留着，防的就是黄 Sir 那种两面3刀的人。陈国雄低头看去，虽然纸张被水浸湿，但还能看清上面的信息。转账人黄志伟，收款人刀疤强，金额50万，日期是车祸前3天。世界在旋转，陈国雄感到一阵眩晕。7年来支撑他的信念崩塌了。他一直以为奶茶的失踪是自己的错，是自己没保护好他，所以他自我放逐，住在这个荒废的船厂，用孤独惩罚自己。但现在有人告诉他，这一切都是阴谋，他最信任的教官出卖了他，制造了那场车祸。奶茶不是意外失踪，很可能是在车祸后被黄 Sir 的人带走了。至于为什么没杀他，而是把他扔在野外，或许是为了制造警犬被海浪冲走的假象。为什么？陈国雄喃喃道。为什么？刀疤强冷笑。因为你和你的狗太能干了。7年前你们破了多少走私案，断了多少人的财路，有人花钱买你的命，就这么简单。他顿了顿，语气变得意味深长。陈 Sir， 这个世界比你想象的脏，你以为的正义只是价钱没谈拢而已。陈国雄握刀的手在颤抖，不是恐惧，而是愤怒，对自己被蒙骗7年的愤怒，对黄 Sir 背叛的愤怒，对这个肮脏世界的愤怒。但愤怒让他的判断力下降，他没有注意到刀疤强说话时手悄悄伸向了后腰，直到刀疤强掏出那把土制散弹枪。砰！枪声在暴雨中并不响亮，更像是沉闷的拍击声。刀疤强在掏出枪的瞬间就扣动了扳机，这不是正规的枪支，而是走私犯自制的土喷子，用钢管和木头拼凑而成，一次只能装1发子弹，准头极差，但在近距离足以致命。陈国雄在最后一刻看到了枪口，本能地向旁边扑倒，但他的左腿7年前车祸留下的旧伤在极西深的水里突然抽筋，他踉跄了一下，身体失去平衡，重重摔倒在泥水里。完了！陈国雄看着枪口喷出的火焰，知道自己躲不开了。这么近的距离，散弹会把他上半身打成筛子，但他没有感到疼痛。在枪响的瞬间，一道黑影从侧面凌空跃起，
挡在了他和枪口之间。是奶茶，他没有扑向刀疤强，距离太远，来不及。他做出了唯一能做的选择，用身体去挡子弹。子弹从枪管中射出，是数十颗小钢珠组成的散弹弹幕。奶茶的身体在空中舒展，像一道黑色的闪电。他的独眼紧紧盯着陈国雄，眼神里没有恐惧，只有决绝。那是警犬在执行最后一次任务时的眼神，明知会死，依然义无反顾。钢珠击中了他的侧腹、前胸、脖颈，血花在空中绽放，混入雨水中，像是黑色的墨汁滴进清水。奶茶的身体重重摔在陈国雄身上，把他彻底压倒在泥水里。时间静止了，陈国雄躺在极稀深的浑浊海水里，奶茶的身体压在他胸口，温热的血从狗的伤口流出，浸透了他的衣服，和冰凉的雨水形成鲜明对比。奶茶，陈国雄的声音破碎不成调。奶茶的喉咙里发出微弱的声音，不是哀鸣，而是那种警犬训练中表示任务完成的短促呜咽。他努力抬起头，舔了舔陈国雄的脸，然后头一歪，不动了。不，陈国雄抱着奶茶，挣扎着坐起来。他检查狗的伤势，侧腹有3个血洞，前胸2个，最致命的是脖子上的伤口，一颗钢珠打穿了气管，血不停地涌出，再好的急救也来不及了。刀疤强扔掉打空的土枪，从地上捡起一把西瓜刀，狞笑着走过来。好一条忠心的狗，可惜啊，狗就是狗，再聪明也是畜生。陈国雄抬起头，他的眼睛里已经没有泪水，只有一片死寂的黑暗。那黑暗深处，某种沉睡了7年的东西正在苏醒，不是愤怒，不是悲伤，而是 STU 队员在绝境中被激发的纯粹的杀意。他轻轻把奶茶放在相对干燥的货柜阴影下，然后站起身，捡起掉在水里的开山刀。刀疤强，陈国雄的声音平静得可怕。你刚才说，这个世界只有强弱，没有对错。没错，刀疤强摆出攻击姿势。现在我就是强，你就是弱，弱肉强食，天经地义。陈国雄摇了摇头，你错了。他踏前一步，积水溅起。正义从来不是强弱问题，正义是第2步。当你以为自己赢了的时候，第3步突然发现你惹错了人。陈国雄冲锋不是之前那种有所保留的试探性的攻击，而是 SDU 攻坚组在最危险的突袭行动中才会用的，以命搏命，以伤换伤，只攻不守的死亡冲锋。刀疤强挥刀砍来，陈国雄没有躲，他用自己的左臂硬接了这一刀，刀刃砍进小臂的肌肉，卡在骨头上，剧痛让他的大脑一片空白，但也让刀疤强的刀暂时无法收回。就是现在，陈国雄右手挥刀，不是砍，而是刺。开山刀刺穿了刀疤强的腹部，从左后腰穿出。两人僵持在原地，面对面站着，血从各自的伤口涌出，混在一起滴进积水。刀疤强瞪大了眼睛，不敢相信地看着腹部的刀柄。他想说什么，但嘴里只涌出血沫。陈国雄贴在他耳边低声说，替我向黄四儿带句话，我会去找他。然后他猛地抽刀，刀疤强捂着腹部跪倒在积水里，血迅速染红了周围的海水。他挣扎着想站起来，但力气随着血液一起流失，最终他脸朝下倒在水里，抽搐了几下，不动了。陈国雄踉跄后退，背靠货柜才没有倒下。左臂的伤口深可见骨，血像打开的水龙头一样涌出。他撕下衣服下摆，用牙咬着一端，单手艰难地包扎，但血止不住，失血加上之前的搏斗，他的视线开始模糊，耳朵里嗡嗡作响，暴雨声变得遥远。他挣扎着爬到奶茶身边，把狗抱在怀里。奶茶还有微弱的呼吸，但眼睛已经半闭。他感觉到主人的靠近，用最后的力气摇了摇尾巴，撑住，我带你去看医生。陈国雄喃喃道，但他知道自己也撑不了多久了。远处传来警笛声，水警的巡逻艇终于赶到，可能是附近的渔民听到枪声报了警，也可能是海关早就盯上了这批走私犯。
但陈国雄已经听不到了。他的世界在缩小，最后只剩下怀里逐渐冰冷的奶茶和耳畔越来越微弱的雨声。黑暗吞没了一切。陈国雄醒来时，天已经蒙蒙亮。台风过去了，暴雨变成了淅淅沥沥的小雨。东方的海平面上，云层裂开一道缝隙，金色的晨光从缝隙中洒下，照亮了维多利亚港的轮廓。虽然从这里看不到维港，但陈国雄知道，那个繁华的世界就在山的另一边。他躺在船厂仓库的旧沙发上，身上盖着一张毛毯，左臂被专业的包扎过，绷带下传来阵阵刺痛，但血止住了。一个穿着水警制服的中年人坐在对面，正在煮面。醒了，水警头也不抬。你流了很多血，但命大，没伤到动脉。我已经叫了救护车，不过台风刚过，路不好走，可能还要半小时。陈国雄挣扎着坐起来。狗。水警沉默了几秒，指了指仓库角落。奶茶躺在一张旧毯子上，身上也包扎着绷带。一只年轻的警犬医生正在给他输液。他还没死。水警说，3颗钢珠取出来了，但脖子上的伤很麻烦。兽医说能不能活下来，要看接下来24小时。陈国雄踉跄着走过去，跪在奶茶身边。奶茶睁开眼睛，看到主人，尾巴轻轻摇了摇。他想抬头，但脖子上固定着夹板，动不了。陈国雄的眼泪终于流下来，他摸着奶茶的头，一遍遍地说：“傻狗，你个傻狗。”水警端着2碗面走过来，递了一碗给陈国雄，出前一丁，麻油味儿，没别的了。陈国雄接过碗，简单的泡面，加了火腿肠和鸡蛋，热气腾腾。他忽然想起什么，从口袋里掏出半个被压扁的、早就凉透的菠萝包，那是他昨晚的晚餐。没吃完，他把菠萝包泡在面汤里，等到面包吸饱了汤汁，变得柔软，然后用筷子夹起一小块，递到奶茶嘴边。吃吧，你最爱的。奶茶闻了闻，伸出舌头舔了一口面汤，然后他努力张开嘴，咬住了那块泡软的菠萝包，慢慢的咀嚼，就像7年前在训练场上那样。水警在旁边看着，突然说：“我认得这只狗。”陈国雄抬头，7年前我还是水警巡逻队的，那次你们 SDU 和海关的联合行动，我也参加了。水警点了根烟。行动结束后，我在码头看到黄 Sir， 你们的教官抱着这只狗上了一辆没牌照的车。当时觉得奇怪，但没多想。他吐出一口烟。后来听说他失踪了，我还以为是意外。现在看来，黄 Sir 现在在哪？陈国雄问。3年前退休了，移民加拿大。水警顿了顿。不过我上个月听说他回香港了，好像身体不好，回来治病。陈国雄点点头，没说话。他喂奶茶吃了3块菠萝包，狗就累了，闭上眼睛休息。陈国雄自己也吃了几口面，但没什么胃口。仓库外传来更多的警笛声，不是救护车，而是警车。重案组的人到了。水警站起来：“陈先生，关于昨晚的事，你需要做个详细笔录。刀疤强是通缉犯，你算是为民除害，但毕竟死了人，程序还是要走。”“我明白。”陈国雄说。另外，水警犹豫了一下。关于黄 Sir 的事，如果你有证据，可以向联署举报。不过我要提醒你，黄 Sir 在警队30年，人脉很广，这条路会很难走。陈国雄看着奶茶，沉默了很久，然后他说：“7年前，我选择逃避，结果害了奶茶，也害了自己。这一次，我不会再逃了。”水警点点头，出去接应重案组的同事。仓库里只剩下陈国雄和奶茶。晨光从破旧的窗户照进来，在积水的倒影中破碎成千万片金光。陈国雄把碗放在一边，轻轻抚摸着奶茶的头。“等你好了，我带你去加拿大。”他低声说。“不是说那里有很多雪山和森林吗？你一定会喜欢。”奶茶的耳朵动了动，但没有睁开眼睛。他的呼吸平稳而微弱，但还在呼吸，这就够了。陈国雄抬头看向窗外，雨停了，天空被洗刷得清澈透明。远处的海面上，水警的巡逻艇正在打捞走私犯的尸体和货物。新的一天开始了，带着血腥和希望一起开始。他想起7年前刚领养奶茶时，教官黄 Sir 说的话：“阿雄，警犬和别的狗不一样，
他们生来就是要挡在危险前面的，这是他们的使命，也是他们的荣耀。当时陈国雄不理解，现在他理解了，有些东西值得用生命去守护，无论是人，是狗，还是心底那点快要熄灭的，叫做正义的火光。仓库门被推开，重案组的人走了进来。陈国雄轻轻拍了拍奶茶，站起身，准备面对7年前就该面对的一切。但这一次他不是一个人，他身边躺着一条为他挡过子弹的狗，和一整只在暴雨中为他而战的狗群，还有那个50岁的满脸胡茬的但眼睛里重新有了光的自己。晨曦中，陈国雄抱着奶茶坐在仓库台阶上，狗努力地舔了一口面汤，头轻轻靠在主人肩膀上，眼睛看着远方升起的太阳。远处警笛声由远及近，红色的警灯在晨雾中闪烁，画面逐渐褪色成黑白，只有那抹警灯的红光在黑白的世界里固执地亮着，像是永远不会熄灭。台风会过去，伤疤会留下，但有些东西，比如忠诚，比如正义，比如一碗热汤里泡软的菠萝包，这些永远不会被风雨冲走。